今天我们来看一台爱华 WR70，一台无线收音的磁带机。这款磁带机最大的特点是有一个像收音机一样的接收盒，也可以当收音机使。而且那台是无线接收机也是必须要换电容的。这次到货的是主机，没有收音盒。我们来看主机。主机的话，前面是一个类肤质涂层，它已经粘掉了，时间长已经粘掉了。来看上面是一个前进、播放翻带、后退、停止、循环模式、A、B 面循环一次，停止，无线循环。侧面是一个耳机孔，可以转换为 AUX in， 就是线路输入，用耳机听，相当于它当一个发射器，耳机是接收器。DSL 两段的 DSL， 带刻度盘的音量旋钮，电源指示灯。这是线控的开关、锁定都在这里，但是已经粘了，不太好用。侧面就没有了，用的是一块 PBS5 电池，是一个这样子的，跟 PB3、PB4 有区别。首先就是薄厚的区别，长度是一样的，再有就是触点的区别。PB3、PB4 是通用的。PB3 是相对于老机型侧滑电池盒的机型，它有侧面触点。PB4 是没有侧面触点的，而且 PB4 有2种还是3种型号的，是容量不一样。这是280毫安时2伏470毫安时，当然了，它要厚很多。要跟条形电池比的话，爱华的这款2伏电池的优势就是在于2伏的机器声音永远是要比 1.2 伏的要强。它跟 1.2 伏的电池放上也是差不多的。后面我们看，后面是无线的开关，无线模式分为磁带，就用它放磁带的声音；另一个是 AUX， 就是音量线路输出。线路输入的话，有什么音源，比如说你插手机也好，插 MP3 也好，可以拿接收器来听。但是没有接收机的话，这个功能就没有意义了。磁带选择器，普通带、金属带、2氧化铬。杜比的开关。这个机器功能就这些。我们来看磁头。磁头是属于一个非晶体的重低音磁头，非结晶的。废电容全部扔掉。还是咸纳棉签。看这儿好像是有腐蚀，拿电烙铁蘸上松香来烫一下。这颗电容下边也是有腐蚀。来清一下。
内容取向优势，可以使用别收拾。我来扫，清理一下多余的界面，这是3角的因为写的更多信号。调这些小的内容，无题内容，不喜欢使用。把1号删掉，同一下，因为我需要输出，6号是指我要新增的行为。嘿，真不够。把这个直播一下，因为这两块方面单的看一下，水味道是你的体连着，就该给我知道有些可以进，这些不是味道。先把电阻调到中速是300双，因为你要刷碗的时候，电阻直接清档。前面是后面，把以前说的点给它换回来，然后看下面格门内容里边处理大慢，清洗原图，照片，刷一下，清理一下录屏，清理一下 BA 3.683，这块没有什么输入，而且还有点简单。把它红一下，因为前面不是，再清洗一下，把它包给，先装笔。
内容，内容翻过来，不错。看一直不平常。双点子。看一下开关，开关很眼熟。连断。这个开关跟编辑上4按显示器还是一样，别上骰子，不是特别快，主要是名字不是错，知道的时候很难。如果需要，我有这个慢方式告诉大家，念这个名字来记录，应该就6点半好上手。现在可是一照，检查一个黑色的勾勾，再检测下填入仪表。好，现在开始确认。3个小题实在是太小。3大题3个设计题，提早同步发起，把黑色的这个做去掉。小题现在是不平。现在把大体的玩意弄掉。把它们然后是100元，原厂制2分蓝牙，也就是，但是体积不太行。瓷器是耐熟耐压4个。然后把解锁灯，这是新内容补录，是跟改造机器一样，洗刷，录一个连续版的。现在是直接耳机上录，耳机稍微很难先说一下，把细分，把线没办法，因为都是1点上面。对，这个是这样一个，就这个齿轮下边抠弹簧的一个多轮叉子，那个卡子爱坏。现在把它装回来测试一下。
再上皮带。83.0.7的皮带。需要找盘音乐磁带来试听一下。滴滴酒精，无水乙醇在音量电位器。